一个普通人去日本求婚视频在中国代理平台播出后，竟然引来某人 somebody 简称 SB 抨击，泛指去日本求婚的都是些舔狗、媚外狗。根据 SB 的说法，你猜中国和香港有几多媚外狗？難分真與假，人面多險詐，幾許有共享榮華，禪伴水滴不分差，無知井裏蛙，徒望添聲價，空得意目光如麻。誰料金屋變敗瓦，命裏有時終須有，命裏無時莫強求，雷聲風雨打，何用多驚怕，心公正白璧無瑕，行善積得最樂也。命裏有時終須有，命裏無時莫強求，人比海裏沙，無用多牽掛，君可見漫天落霞，名利息間似霧化，君可見漫天落霞，名利息間似霧化。日本の皆さん、時に協力してください。